如冬日，我們少少反抗，所以買花，丟在病故的貓咪墓前，莽撞的手錶儲留，居於另一種浮動中，手套、圍巾、生活，但不是愛，不是歌頌，不是森林中的鹿角。讓我們說禮物的意義在於禮物，而聖誕的意義在於前夕，一無所待中倒數，灌下流質的幸福，暗自慶幸最後的尾巴沒有被夏天蒸發。所以你從來沒有說快樂就是另一隻丟失的襪子，可是襪子總是錯開不一，站在風的刮痕，濕敷得不能再等待任何訪客，只有裸露的小指頭，遺下氣的憂傷。不如買花，種向日葵，扶枝，等待生命的凋零，然後去不負責任的旅行，在盛冬用一些詩句取暖，儘管很壞。